Hello，大家好。我刚刚洗完澡，然后我突然在洗澡的时候，就突然在想啊，应该可以聊一下那个冥想的事儿，因为很多人可能现在都在对这方面很感兴趣，怎么冥想啊什么。我大概也搜了一下网上，但是我觉得他们太注重于形式了，就是一定要什么什么瑜伽垫子啊，要穿的怎么样啊，怎么好像搞得跟个宗教仪式一样。我觉得完全没有必要，完全没有必要这样做。像我的冥想啊。其实我原来不知道这个是冥想，我觉得这个只是一种，就是精神上突然就放松了，然后就是一种放空，就相当于发呆的那种感觉。然后在发呆的时候，我是经常很容易就听到声音了，然后就跟他们去交流，去问问题啊，或者说怎么样。我觉得这个还可以吧。然后这种时候，我觉得其实就是一种冥想，所以不必要太追求形式。然后我也看过相关的书啊，就是帮助如何集中注意力啊什么的。就是有一种方法是，我觉得实验下来是非常有用的，就是，闭上眼睛之后，然后你用鼻子吸气，然后把这个气储存在你的胸口，然后慢慢把它压下去，压到那个小肚子这里。它那个叫什么？丹田。OK，这个大白话就是小肚子。就压到小肚子这里，然后再用嘴呼出去，这个就是把你的注意力全部都集中在了这个气流的一个运用上，然后你就脑子很容易就排空，然后如果你是刚入门的话，我觉得如果你无法集中注意力，你可以试试看这个办法啊。然后坐的姿势嘛，就尽量背要挺直，因为那个人的一个那个磷脂腺，还叫子磷腺，磷脂腺是在背后的这个地方，就是背后的脊椎的那个脊椎的第几节骨头，哎，第几节我数不出来，反正就是在你脖子的那个，就是头这样歪下去啊，有一个凸出来的那个一个骨头，这附近就是一个磷脂腺的一个接口，就是连接你的灵魂跟你的那个肉身的一个接口。这个地方你一定要就是人要挺直。然后人要挺直，让整个气流就是是通的。然后，这个时候，然后再注重呼吸就比较方便了。其实我随时随地都可以的。就比如说有时候我在电车上，我就会突然进入一个冥想的状态啊。然后去年的时候我还印象蛮深刻的，我在电车上我就是突然进入冥想状态之后啊，有个声音就跟我说，这个声音是一个不男不女的声音，就是。有点像男的，又有点像女的那个声音啊，然后就跟我说，说了一个名字，然后就说是这个名字是我婆婆的妹妹的女儿，跟我关系还蛮好的啊。她说她怀孕了，就是这个，我当时听到嘛，我也觉得有点惊讶啊。然后我就那个，然后我第二天我就到我婆婆家去之后，我就跟她说，哎呀，恭喜啊，那个谁谁谁怀孕了。我婆婆说没有啊，没有听说啊。然后。隔了1个月，然后他就跟我说，哎，确实怀孕了，算算时间，就是跟我当时说的时候是一样的。然后问我怎么知道的，那我咋解释？我怎么知道？我当时就难道跟他说我有个声音听到跟我说，这怀孕了，这也太鸡婆了，这，哎呀，真的有稍微有点鸡婆这个事情，反正哎，有些事情吧，就是这样子。